9月末的北加州已经开始降温了，太平洋潮湿的海风带来了秋天的味道。由于公路的维修原因，现在很少有人经过这里，于是我们就成为了1号公路为数不多的旅客，承包了这份绝美的晚霞。我们这次旅行的目的地是优胜美地国家公园。为了节省路费，所以计划一路只住露营地，也正好可以体验一次完全自由的户外旅行。小浣熊啊！天哪！你在偷东西吗？它在你旁边啊，它要过去喽。这个就是我们的营位了。嘿嘿，得了，已经这样了。妖怪。好，行了。行了。我们基本上都准备好了，这是所有的装备，帐篷也弄好了，然后刚才还买了点柴火。就这些吧。好的。这水桶还挺好用。这水桶还真不错哈。看了吗？着了。着了，因为气不够。这水很快就开了。开得好快啊！水是不是少？不用叠太多了。对，主要就是给它过一下水。对，在超市买的浮的汤，直接用就行了，特别方便。对，就不用再煮高汤了，直接下。
没事了。我弄一点儿。感觉汤是有点少，但是没有办法。没关系，而你再放更少了。千万不要。提点这个辣椒酱，这个辣椒酱啊，推荐啊，这个魔鬼辣椒酱。嗯，对。你知道差点什么吗？嗯。一瓶啤酒。我太想喝了。没买啤酒。嗯。这边每个营位都会有这种烽火台、烧烤炉，还有一个桌子。然后这是我们的帐篷。然后这棵树后头这边，现在有点看不清楚了，就是太平洋。其实我现场能看到一个海岸线，淡淡的。我觉得这个营位特别的好，这个营位特别私密，然后后面还有树，鹤顶帐感觉挺漂亮的，这样这个画面特别好看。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老两口，很早就起来在这做饭吃呢。他好像拉了一个移动的一个小的拖挂，那拖挂呢就相当于一个移动的厨房。清晨我们才知道，原来昨晚住在旁边的邻居也都来自北京。我们在一起聊了很多关于露营和户外的事儿，然后就各自启程去往下一个目的地了。从这条路走下去可以看到海，看这边是一个海湾，现在还雾气蒙蒙的。这边的营位巨难订，好像每一户都住了好几天似的那种感觉。看这儿有给狗狗用的捡屎用的垃圾袋，然后就可以回收。这是我看过的这边最好的营位了，你看，这个营位真棒。这个是22号。嗯，这个22是经典，是吧？对，就是直接就能看到海。对。咱们就过去看。行。再拿个地包。你看那个海面一直有那个裂的海面，有时候一起浪，它就直接人就起。Hello。鼓掌鼓掌。啊！你想要这个相机吗？给你。这就是这个营地的厕所。这个厕所它不是冲的，是那种底下是一粪坑，老粪坑。给你拍一下啊，特别空。
the door. Oh, you don't need them anymore. I've got you now. Hold on to me, don't let me go. Oh, if you find it hard to breathe, I'll show you how. My love, I see constellations dancing in your eyes. I know it's been hard, but I will do it by your side. I feel the weight your shoulders bear, so put it all on mine. Oh, we'll be fine. It just takes time. 好漂亮啊！干嘛？你看前面这个颜色，真是完美。You've always said you wish I knew all of the things that hold you down when I said I do. But darling, it wouldn't change a thing. 看看你们帐篷啊，巡视呢。嗯哟，还上来了。哟黑猫警长。抱抱，抱抱，哎呦，一蓝，一个蓝蓝眼睛，一黄，黄，真可爱。而且这长得挺仙儿的哎，这长得，你看长得多好。哎，还挺有镜头感，还看我镜头，你看。还上来了，你看。还有吃么糊呢。小灵猫，山上的灵猫，优胜美地的灵猫是吧？你去过优胜美地了吗？去过，他肯定去了。他说我刚从这儿下。好了，篝火已经起来了。小雨在我们的移动的厨房准备烤肉，准备今天还是烤肉了，简单了。对。本来想更简单一点的，但是因为这个肉我们没有保冷箱，然后这个肉呢，有点胀袋了，所以我们赶紧把它吃掉。对，就得赶快了。火现在是正好的时候啊。哎呦，咸了。咸了。还可以，不是太咸。好像它特别胆小，你看。是小浣熊吗？哦，钻进去了，看见了吗？它好像有点不知所措。嘿，不要怕。走了。这个小屋是卫生间，这个卫生间有2个厕所间，然后还有2个可以洗浴的地方。
现在没有人，可以拍一下。感觉这块水还是挺热的，因为刚才有人洗澡，整个屋子都特别热。然后人家还给放了洗浴用品，这个环境还不错吧，很干净感觉。然后这边呢有一个镜子，两个洗手池，这水都是热的，我可以洗漱一下。现在晚上11点了，然后明天早上呢，这个营地的这个营主，营地让我们的 earlier， 对他说让我们早上7点8点就要到那个门口，然后就进去，不然的话那个车队就要排半英里远了。对。但是呢，我们只能看明天早上几点能起了。对，因为今天很困。准备了，睡觉。看我们明天早上能不能早起，然后顺利的进园。然后我们明天换下一个营地。今天我们的营地非常的好，非常棒，我觉得很值得推荐。然后我们明天要去那个非常难抢的 Camp Four 营地。那个营地也还是不错的，因为它很靠近那个瀑布。然后我们明天过去看一看。今天就晚安啦，拜拜。早上起来有小鹿出来了。早上起来了，现在才看到我们的营地，这边有房车，然后这儿又新扎了几个帐篷。这个位置是厕所，然后这边还全是营位，然后这2个大的铁桶是 propane， 是给房车加燃气用的。然后这个应该是他们自己的房子，然后这个是我们昨天的营位。扎过来，然后这边有一个我们的帐篷、烽火台，还有这种就是树做的椅子、桌子。它这就是没有草地。要加热，对，那能热吗？不知道，我想试试。吃不习惯。一早我们从营地出发，开车一路穿过松林，打开车窗让风吹进来，感受自然赋予我们的一切。没有比这一刻更惬意的事儿了。Hold on to me, don't let me go. Oh, if you find it hard to breathe, I'll show 这是 you. 一个服务中心，可以有一些资料可以在这儿拿，然后也可以买一些纪念品。然后这还有一个洗手间，大家就在这儿可以先了解一下里头怎么玩。我们要进去看看吗？进去看看吧，好吧，看一眼，休息一下。走吧。哇，这是真是很舒服啊，树很多，然后呼吸起来那空气就是感觉特别清新，特舒服。啊，就喜欢在这种很自然的地方待着。这是明信片。户外的包，然后户外的那个铲儿，小木铲儿，还有这种小杯托，这个真的很好看。还有一些老照片，你看曾经这个路塌方的样子。我们看到了一个烂死房车，就是我们也是一直我们在关注的一个品牌。
优胜美地谷，然后这儿有一个 Campfall， Campfall，然后呢，它还有一个 Upper Lower， 还有一个 North，这3个都订不上啊。订不上啊。然后我抢了一个这个营地，对，这个在瀑布下面，然后在瀑布下面。对，然后其他还有这些营地其实都很难订上。走你，走着。出发，快走！曾经无数次在电影里看到这个画面，现在却站在这里，成为这画面的一部分。追逐梦想的路也许并不平坦，但只要你想，就一定会实现。是棵树根呐，这座根雕啊，这座根雕啊，像个菜花一样。这是小雨刚才拿这个新 iPhone 拍的照片，就刚刚拍完的。
给大家看看现在真实的场景。等会儿啊，我要提高 ISO， 看见了吗？我现在 ISO 是8000、12800。你看拍照片啊，而且曝光1秒钟。我们刚从瀑布回来就已经这么晚了，天已经黑了，现在应该是7点多吧，天就黑了。然后我们准备做饭。放4根。特色啤酒，对，优胜美地特制，对，山泉水，山泉是瀑布水。来，直接打开。哦，呜，漂亮。挺好喝的，是吧？这属于精酿。我做的也太好吃。是。整个里面这么大，你可以放很多东西。大笨熊。Let me in, you let me down. You can't make up your mind. It's all the same by now. Go again, another round. 这就是我们的早餐，2碗泡面，然后咖啡，一会儿还要煎个肠儿。冷吗，小雨？冷，特别的冷，真是挺冷的。MSR 的帐篷，这帐篷搭起来非常的快，外面一个防雨罩，然后把它摘了以后呢，是一个360度的、180度的吧，一个全景的天窗。然后这是我们的小桌子，这是新买的水桶，这水桶还不错，没有水的时候非常的好收纳。然后Snowpeak的切菜板，里边还有把刀。Coleman 的这个经典的复古炉，这个炉子非常推荐在户外使用。就是别看它这是装油的油罐，
别看它复古，但是它的火力真的是比现在的那种气罐的炉要强得多。然后这儿营地都配有这种烽火台，然后这一树桩子还能坐在这儿，还挺自然的，全是这种大树。这儿是防熊的箱子，然后这个箱子上有编号，这个编号呢就配合我们 check in 的时候，这个给我们的这个编号。这是11，我是11号。那我用的柜子呢就是11，这是11。然后它的打开还特别有意思，手往里推，门就打开了。它设计还挺科学的。太欢乐了。从洛杉矶沿着1号公路，直到优胜美地国家公园，我们一路只依靠露营的方式完成了这次旅行。这是我们人生里第一次有这样的体验，也更期待将来的房车生活了。感谢收看，我们是大白小雨，看世界，下回见。But I got